黑龙江建三江农垦公安局逮捕酷刑为法轮功辩护的四名维权律师以及法轮功学员的事件延烧到了海外。法轮功人权律师团今天发表了声明，除了强烈谴责建三江公安局的国家暴力行为，要求习近平法办责任人之外，也发行要求联合国、欧洲议会以及律师组织制止中共迫害正义律师，并同时呼吁海内外共同声援。眼神坚定，带着坦荡笑容，四位国际知名的中国维权律师和法轮功学员家属在洗脑班前要求释放被非法关押的法轮功学员。隔天，建三江警察竟直闯饭店绑架。27日，仅释出三根肋骨被打断的律师张俊杰，连赶去建三江要求会面的律师，一波波声援民众也遭到非法扣押、暴力痛殴对待。法轮功人权律师团强力谴责黑龙江省建三江农垦公安局对于法轮功律师唐吉田、江天勇、王晨以及张俊杰等人等律师，以及对于法轮功学员的非法逮捕、骚扰以及酷刑的国家暴力行为，我们强烈的要求习近平对于黑龙江政法委610办公室以及这个公安局当中所有的责任人呢进行就办。当局发通告定调聚众滋事，间接承认非法逮捕，随后又遭官媒急忙删除，引发全国各地强烈批评。征集不怕死的律师前往建三江，山东百位民众也按手印营救。法轮功人权律师团希望更多包括黑龙江省在内的中国人民站出来，告诉全世界拒绝中共国家暴力。我们在国际上呢，到目前为止已经通知了欧洲议会、美国国务院、人权组织以及欧盟当局啊，还有啊这个联合国的人权理事会等等啊，我们要求呢，港台以及国际社会一起来关注中共对于法轮功学员继续行使国家暴力的残酷的这些暴行事件，立刻停止啊，继续对于律师的骚扰、逮捕、跟踪啊以及酷刑。中共公然迫害国际知名维权律师，让滕彪、韦伯高喊2014律师界该破题了，对法轮功问题不能再回避。中国良心高志神律师至今仍身陷囹圄，唐吉田因抗议法轮功案件审理不公退庭而遭撤销执照，包括江天勇、王晨等越来越多律师，即使遭到监控骚扰威胁，仍勇于揭露中共迫害法轮功的真相。中国维权律师他们这些遭到拘禁跟绑架的情形是一个非常严重的一个人权的议题。我这边当然也会希望台北律师公会，我会促请台北律师公会可以适时的发出声明，不是因为维权律师的事情，而是所有的事情我觉得都是台湾民众必须要去关注的。两位人权律师不约而同提到，当中共动用国家暴力对待人民，台湾更无法放心跟中国进行任何形式的往来，希望中港台华人乃至更多国际组织给予高度关注。新唐台电视陈慧梦、张轩，台湾台北采访报道。